问国家为你做什么，要问你能为国家吃什么。我们吃完莱猪之后，接下来应该吃日本核食了吧，对不对？就是吞定了啦，是不是吞定了？因为 CPTPP 昨天递件啦，要申请加入啦。那很快的层级重，也就是说，反正现在只剩下中国和台湾在日本和食品部分我没有开放而已。暗示了，对不对？人家铺梗了，对不对？而且还不但还跟你讲，美国已经开放了，对，欧盟10月要跟进部分。对，他已经告诉你了，他虽然没有直接讲出来，可是他已经看得出来了。对，然后你看他这个时候提出申请，每个人就想说，你已经执政5年了，对不对？你之前不是就是这样子吗？那你干嘛现在才是？是看到中国递出来，中国大陆递出来之后，你觉得好像不是，是因为现在时机成熟。然后呢，就告诉大家，就说，这个目前好像一个苏朗姆苏丁一样啊，就是中国大陆一提出来之后，我们马上跟进。但是我还是强调，可是我先插个话，如果不马上跟进的话，是不是就更没机会了？是啦，但是你可以你如果照你这种逻辑的话，你应该在更早之前就做好了。你不是说你准备了10年、12年？对啊，你就应该更早之前。我还是强调嘛，你已经5年了嘛，对不对？而且你这件事情是从蔡英文总统第1任上台的时候就不断的告诉我们，这是区域的贸易经济非常重要的区域伙伴。很好啊，可是5年了，你为什么在中国大陆提出来之后，你马上就跟进？那之前呢，你为什么不要？而且更不要说这是用了什么名称签会，用了什么名称？那个名称就是当初马政府时代，在我们所有的部分里面，不管是所谓的台澎金马这些东西，2010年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名词这样出现的时候，是被绿委骂到，就说你是完全贬低国格，贬低国格。你今天是一模一样，每个字都一模一样，就跟马政府那时候一模一样。你怎么都没有讲话？你怎么都没有讲话？哇，他们的真的一贯都是这样。你看，之前中华台北就是矮化，就他们自己也是，对不对？然后你说，你看那个什么台澎，那个什么台澎金马的那块，好长啊，那块，那个每一个字都跟之前是一模一样啊。2010年一模一样。一模一样，而且当初质询他们的人，现在都是位居高职，都是在这个地方，没有讲话，没有讲话。所以你把2个2021跟2010年同样的一排字放在一起的时候，竟然出自于当初是反对的，现在是完全赞成的，而且是大言不惭的递出去，还告诉我们这是最务实的做法。所以你不觉得？那我这边要再插话一下，我们刚刚讨论完5倍券，其实5倍券就是马英九的消费券一样的，只是名字不一样，其他一模一样。而且蔡英文当初还告诉大家说要发现金，对不对？所以啊，你看看他们做就可以，马政府做就不可以，然后以矮化国格，这就活生生的例子嘛。那报纸一调出来，2010年几月几号，跟你现在所讲的几月几号一模一样，只是完全脑袋瓜就换了。当初我们就认为说，你只要能够加进来，你用什么名称，其实有这么重要的跟实质的利益，就他们不行，他们非常在乎这种意识形态，非常在乎台湾在国际上的一个地位。那你今天用了这个名称，现在没有意识形态了，用了这个名称，不就当初你骂到要死的地方的吗？那你觉得你现在就可以吗？中华台北。千惠，你真的当记者这么多年，叶金川当初是怎么被羞辱的？对，怎么被羞辱了？今天每一个东西都是你当初羞辱国民党政府那时候用的字，你今天都把它原神使，而且有些时候人家还不让你进入，你还是用这个方式来照单全收，你都还不觉得有任何一点愧疚，你真的连一点愧疚的脸色跟过去你的嘴脸比起来都没有任何一点反应，我不晓得人的。脸皮要厚到什么程度，或者是失忆到什么程度才可以如此？双标这个东西，也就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了哦。可是你每次这样子，你还是会觉得心里一沉，很气了。我觉得他们的唯一的一致就是，只要看到中国大陆这几个，只要跟他们有关的，他们就完全就是不行了。你看，我就说那个水果，你刚刚不是讲说水果吗？纽西兰拒绝我们的荔枝，说我们有介壳虫，我们就尊重。对，中国大陆随便讲一个，你就说。政治迫害，这一定有政治阴谋，这一定如何，对，一样嘛，不用讲太远，就拿这件事情就知道嘛。好，那我要问，吞了日本核食就能换来 CPTPP？我不要这样讲，就是说最起码入场券、门票可以换来吗？很显然， ，以日本外相他们的说法当中，你要加入，你势必你看
他们已经放出风声了嘛，美国已经说他们要解禁了嘛，对不对？然后呢，你看今天，而且陈吉仲也讲出这些话语来，你不觉得他已经在跟我们暗示了吗？现在每个人就制造，我们台湾一定要加入 CPTPP， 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制造很多的经贸，我们台湾的国际地位如何。然后呢，今天说今年是日本主导，所以势必在日本的核实上面势必要做一些，他已经给大家在打预防针啊，已经在告诉大家准备好喽，这么重要，而且他会给你做选择题啊，你要不要加入这个？加入这个台湾才可以如何？但是你要加入这个，你先要有这个，他都已经在套用这个剧本，已经把这个脉络已经不断让大家知道了。不是吗？像莱猪的事情也是一样吗？我们要获得美国强力的支持，因为我们台湾需要美国如何。好吧，那我们 BTFTA 有吗？鬼影子都没看到啊，都还没看到啊，还没看到影子。我们已经做了这么多武器，该买的也买了吧？对不对？莱猪开放的也开放了吧？那我们到底当初拿到了什么？重点是当初他们两个单位到底是谈出什么条件来？我们也不知道，我们只听说未来可能我们可以因为这样加入 TIFA， 我们可以走 FTA， 我们可以加入什么，都是听说未来，好不好？那未来在哪里？我们都已经先做到这种程度了，我们的未来在哪里？也没有人告诉我们啊。那同样日本核实的这个问题也是啊，我们有可能加入 CPTPP， 但是我们要先做哪些的动作？我们要先跨出一步，我们搞不好先要做哪些，我们才有可能得到这些。可是 CPTPP 现在半路杀出的程咬金就是中国大陆，对不对？中国大陆也是申请加入了，那这个台湾有机会吗？还是台湾机会更渺茫了？我觉得他们彼此之间一定会有一些政治角力战的，因为你要知道，中国大陆如果加入这个体系，他必须要跟中国已经跟英国事先都已经有非常多的非正式官方的一些的沟通了。你要加入这个，你必须要跟这些相关的国家里面做出一些所谓的 under table 下面先事先讲，我们台湾有做这些动作嘛？我们台湾有跟人家去谈这些事情嘛？而且你看 CPTPP 的这里面的组织来说，没有中国大陆，它里面的量值到底有多少？跟它加入可以制造整个区域的经贸可以增长多少？哎，这是加入国家里面会去看待的。所以台湾即使是号称我们已经踏出了一步，可是你细分里面去看看，到底要让如果要2选1，如果全部都可以进去，当然很好。如果要2选1的话，你觉得其他国家会选择哪一个对于他们的整个区域的经贸组合来说会比较有利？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也应该要去面对的难题哦。所以台湾来讲难度很高，对不对？我们认为目前为止的确是难度很高啊，对不对？的确是因为那是从现实考量嘛。每个国家虽然目前有反中的这个意味，仇中的意味是非常的强，但是你不要忘记，很多的国家除了美国之外，是跟中国大陆上是保持非常密切的经济上面的合作的。不要说了，我们台湾也跟中国大陆经济也是非常的密切的一个连结。那如果中国大陆说我要进入，我可以造就你们这些，可以制造多少彼此之间互惠的产值，但是我的条件是如何？你觉得相关的国家是要怎么样？总而言之，邓正中出来，但是我们只要求你先跟周边的国家有没有办法先会前会先去谈一下给我们看嘛，不要每次都只是用讲的，然后递出申请函，然后下面就等着别人告诉我们你要满足这些前提，然后我们再来谈，然后就不知道谈到哪里去了。这是我们台湾，我觉得是我们政府在跟别人交涉的时候应该有的一些的底线跟策略。的确尤其我们现在看到最近这个澳洲、还有英国、还有美国，他们成立所谓的新3边同盟啊，就是 AUKUS 这个印太安全联盟。那我要讲的是，这个东西对台湾的利弊得失，因为对澳洲来讲，它当然是全部凌压在美国身上了。好，那中国大陆现在它的动机也很明白，就它抢进 CPTPP， 它就希望能够来反制美国。好，那台湾呢？台湾在这个台湾的角色怎么样？到底要绑得多深啊？台湾现在目前为止就是完全好像没有其他的地方。像你马英九政府时代的时候，他其实跟美国的关系一向都非常好。对不起，我真的必须要讲，国民党一向跟美国的关系都是非常好，包括智库，包括一些都长期在做一些经营。他只是认为跟中国大陆也要维持一个相当好的一些可以彼此互通、可以互相互惠的一个原则。可是民进党因为已经操作这个所谓的仇中态度，他就要把全部压在美国。然后所以说，你看我们台湾为什么最近民进党政府真的是也蛮得意的？为什么？因为世界到处都是比较是对于反中的氛围比较高。当反中氛围一高的时候，
民进党就好像认为因为反中，所以我们就被得到国际的部分。对，那如果哪一天大家因为国家利益的关系，又纷纷跟中国去做生意，开始被对于他们过去所设定的所有的障碍，慢慢的把它和缓之后，那对我们台湾的地位就会如何呢？所以你永远台湾的地位就看在别人跟中国的关系来决定我们的台湾地位，这是件合理的事情吗？我们的地位取决于别人之间，这个很危险啊。对，很危险。别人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变得不好，好像我们就可以就把台湾摆出来，跟别人当他们已经得到一些某种程度的 agreement， 我们又开始被放到这个地方，所以我们都没有办法决定，这才叫做是我们没有办法决定我们自己的命运，我们的命运都看国际大国里面来决定我们，这才叫危险，好不好？